从中国首都北京出发，向北500公里，就可以来到一个色彩斑斓的世界。冰与火的力量，在这里造就了举世罕见的地质奇观。无数生灵在这里建立了生死依恋的家园。 在这个拥有山林、草原、湖泊和沙地的广阔世界中，干旱与湿润，丰饶与贫瘠，严酷与温和，考验着所有在这里繁衍的生命。这就是克什克腾，一个在不稳定的环境中，生命如何得以延续的故事。 春夏之交，克什克腾终于被绿色覆盖。温暖的阳光和无边的青草，让更多的生命得以繁衍。草原中，沙地里。 湿地边、小岛上，各种隐秘的地方，生命都在孕育之中。曾经长满洞瘴鳅的湿地，如今已是一片泽国。为了拍摄到鸟类诞生的镜头，摄影师刘宁划着皮艇进入湿地，寻找鸟类巢穴。后边都有鸟飞吧？ 鸟儿求偶交配之后，终于产下了蛋，开始了长达30天的孵化。最早来到的 PT 也下了蛋，确定了蛋的位置，我们就有可能记录下新生命诞生的瞬间。往前凑。 它就是湿的，这个蛋是。湿地里，一对 PT 正在游戏，它们的蛋隐藏在岸边的小岛上。一只银鸥从天而降，钻入草丛，轻轻卧下。 PT 游了过来，查看了一番，彼此似乎又是在打招呼。原来 PT 的浮巢就在小岛一侧靠近水面的地方。PT 的双足适于潜水，却不便于行走。不过，为了下一代顺利降生，它们只有勉力为之。一座小岛，2窝巢穴。 一上一下，互不干扰，银鸥和 PT 成了一对好邻居。对于依赖湿地生存的鸟类来说，靠近水边是幸运的。不过，在克什克腾还有许多你无法想象的事情。在距离达里湖北岸大约5公里远的地方，有一座突兀在草原上的山岗。 天气晴朗时，远在100里之外就可以遥望到它的身影。
远看过去，山体形状类似打铁用的针子，当地人因此称之为针子山。仿佛经受过一场大自然的蹂躏，针子山如同被刀斧劈削过一般。周边散落的岩石破碎凌乱，裸露出斑驳的黑色。山羊是攀高的能手，山上石间的青草灌木引诱着它们前来取食。谁也不会想到，在难以驻足的山崖间，在难以察觉的岩洞里，居然也有一窝蛋。在温暖的羽绒包围之中，新生命正在悄悄地生长。放心的父母已经出去觅食。究竟是谁把蛋产在这悬崖之上呢？如果人类可以像鸟一样飞翔，就能够拥有更加广阔的视野。在达里湖西面的草原上，分布着很多个像针子山一样凭空崛起的山冈，其实它们有着共同的身世。从空中俯瞰，可以清晰地看到山冈的中间是巨大的洼陷，这应该是一座已经沉寂的火山。地质学家已经证明，从10万年到1万年前，这里曾经多次发生强烈的中心式火山喷发，并且造就了几十座壮观的火山遗址。在地质学上，它们被命名为达里诺尔火山群。岩浆流淌的地方形成了广阔的熔岩台地。今天，在牧草的覆盖下，这里成了牛羊的家园。在光秃秃的火山岩上，很多鸟儿也安了家。最好的地盘虽然没有抢到，但只要守着达里湖，繁殖就有了成功的把握。敢于生活在针子山上的，只有那些不惧险地的鸟儿们。岩鸽一般栖息在陡峭的悬崖上，它们会是那窝鸟蛋的主人吗？又有2只鸟儿飞了过来。这是一种中国北方常见的候鸟——赤麻鸭。那只脖颈间有着黑项圈的是公鸭。长着脚蹼的赤麻鸭通常在水边和平原地带活动，行走在凹凸不平的岩石上，显得有些力不从心。它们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呢？一只鸭子起飞了，它似乎有着明确的目标，那个隐藏了一窝鸟蛋的洞穴。原来这里是赤麻鸭的巢穴。母鸭选择了最佳的角度卧下，用身体温暖鸟蛋，而公鸭在附近观望警戒。原本是在水边筑巢的赤麻鸭，为什么要挑选如此险要的地方孵化幼鸟呢？每年冰雪刚开始融化，大批的赤麻鸭便会集群飞来达里湖，进入繁殖期后便成对生活。因为缺乏建造巢穴的本领，它们习惯于坐享其成，利用各种天然洞穴孵化产蛋。
无奈赤马鸭种群数量颇为可观，水边空间毕竟有限，争夺地盘的事在所难免。在达里湖边的一处小水泡子里，2对赤马鸭展开了一场残酷的领土之战。占得上风者绝不会轻易罢手，一方是恋恋不去，另一方是穷追不舍。终于，这对赤马鸭被彻底赶出了围栏。在水边没有找到孵化的场所，落败的赤马鸭夫妻只有到更远的地方去寻找巢穴。榛子山距离达里湖只有5公里，山上很容易发现天然洞穴。赤马鸭在这里安家不失为一种选择，当然，这也会造成显而易见的风险。刚刚出生的小鸭没有飞翔的能力，它们怎样才能回到达里湖呢？榛子山上的这窝蛋不仅寄托着赤马鸭一家的未来，其实它也隐含着一个秘密，一个关于达里湖诞生的故事，一个冰与火的传奇。达里湖如同一条生命的航船，停泊在内蒙古高原的深处。它把周围的草原、沙地、湿地变成了一个巨大的生物世界。而这一切之所以出现，其实源于更加久远的过去。大地有升起，就会有降落。随着达里诺尔火山群的活动，在火山的周边地带，岩浆的上涌导致地层相对下陷，在塌陷的最低处形成了古达里湖的湖畔。洼地积水，众流汇集，终成无边草原中的一汪碧水。这就是达里湖的诞生。没有当年惊天动地的火山喷发，就不会有今天的达里湖。当然，在达里湖的生命故事里，也曾发生沧海桑田的巨变。从远处观看，榛子山山腰处有一圈自然形成的裸露地带。科学家认为，那是被水长期浸泡留下的痕迹。这条水基线透露了一个秘密：榛子山曾经是一座湖心岛。从水基线曾经达到的高度来判断，当年的达里湖堪称是一个超级大湖。这是一个令人难以想象的事实，恰恰是它为人们解开了华子鱼现身达里湖的谜团。在达里湖东南30多公里远的地方有一条河流，穿过了大兴安岭与燕山山脉之间的缝隙，流入大海。这就是辽河的上源希拉穆伦河。如果当年真的出现过一个超级大湖，那么它很有可能会与希拉穆伦河连为一体，并且成为希拉穆伦河的源头。生活在辽河中的华子鱼就完全有可能通过希拉穆伦河进入达里湖，并且在这里开始了艰难而又漫长的演化过程。春汛结束后，贡格尔河渐渐平静了下来。在阳光的照射下，华子鱼的鱼卵活跃起来了。小鱼苗在卵膜里躁动不安地跳动着。
新生命的诞生是从鱼苗刺穿卵壳开始的，整个动作在瞬间就可以完成。刚刚出壳的小鱼苗只有2-3毫米长，在温暖的淡水小河中，它们要长到大约10毫米才会顺流而下，到大湖里开始新的生活。如果一切顺利，它们将会在3年以后的春天逆流而上，在达里湖周围的小河里完成新的生命轮回。榛子山上，赤麻鸭的孵化已经持续了20几天。这天早晨，母鸭赶往达里湖去觅食。2只小鸭突然钻出了蛋壳，没有了蛋壳的遮蔽，它们只有把身体藏在其他的鸭蛋中。按照我们的拍摄经验，从第1只小鸭子出壳算起，鸭群在1天之内就会全部出壳。苦苦等待了这么多天，我们终于可以见证赤麻鸭的诞生。更重要的是，小鸭如何下山的谜题也可以得到破解。有人说，母鸭会背负着小鸭飞往达里湖，但这仅仅是一个传说。一窝蛋有10几只之多，母鸭背负小鸭飞行难度极大，而且多次往返也不现实。看来，赤麻鸭就只有徒步下山这一条路了。根据测量，鸟巢距离山前坡地的垂直落差达到了100米。赤麻鸭下山大致要经过3个路段，第1段是高度达到15米的峭壁，第2段是布满碎石的斜坡，第3段是30多米高的笔直悬崖。每一段都有极大的风险，这一路他们将如何走过？趁着母鸭出去觅食的时候，摄制组成员从侧面登上峭壁，在巢穴的洞口设置了监视镜头，同时在洞口下方的山腰处埋设了隐蔽镜头。我们预计赤麻鸭一家将从榛子山的南侧下山，取最短距离前往达里湖，所以摄影车停在了榛子山南侧200多米远的地方。如果赤麻鸭下山，我们将通过设在巢穴里、半山腰和草原上的3个机位，记录下这一完整过程。几个小时过去了，巢穴中的小鸭子全部出壳了，它们和母亲挤在局促的洞穴中。飞行是2个月之后才会拥有的技能，这些小家伙不可能一直待在洞穴里，它们是水禽，所有的食物都在水里。诞生之后，让它们赶快下山，是赤麻鸭夫妻必须要面对的问题。不过天色已晚，要出巢还要再等上1夜。第2天早晨4点钟，摄制组进入了拍摄现场。10分多。草原的夏天，5点钟天就亮了。赤麻鸭夫妇早早的就出去觅食，1个多小时后，他们回来了。
母鸭观察了一番，钻进了洞穴。公鸭站在高处，眺望着远方的日出，急切地等待着太阳的升高。新生的小鸭子畏惧寒冷，它们的巢穴位于榛子山西南方向，父母需要等待太阳升高，才会让它们走出洞穴。大概到了9点钟，山前的坡地晒满了温暖的阳光，母鸭决定要动身了。牛群三三两两地进入了山前的坡地，也许是担心牛群惊扰了小鸭子，母鸭决定再等一会儿。狭小的洞穴里没有任何食物，刚出生的小鸭子肚子里还有一点没有被完全吸收掉的蛋黄，这让它们一出生就拥有行动的能力。但这只能抵挡一阵子。更严重的是，山上的洞穴里没有水源，如果不尽快下山，这群雏鸟即使不饿死，也得渴死。牛群过去了，母鸭应该可以出门了。它走出了第一道洞口。小鸭子们有些迟疑，不知道母亲的举动是什么意思。母鸭只好返回洞穴，似乎是在告诉小鸭子，咱们应该出发了。他们终于也迈出了第一道洞口。奇怪的是，母鸭掉头又回来了。几只山羊大摇大摆地出现在了洞穴下方，它们一字排开，挡住了赤麻鸭的新生命之旅。山羊慢条斯理地啃食着青草，更加过分的是，它们吃饱了还不肯离开，享受着饱餐之后的惬意。上午快过去了，母鸭子频繁地在洞口张望。迟迟不见母鸭的动作，公鸭变得焦灼不安。已经快接近中午了，路途如此漫长，今天小鸭子能否下山呢？进入6月，达里湖边的小河再一次被鱼群充满，达里湖里的鲫鱼开始洄游了。它们要等待华子鱼完成繁殖过程之后才会出发，这是鱼和鱼的默契，也是大自然的巧妙安排。凌空架设的移动拍摄设备，这时派上了用场，鲫鱼洄游的场面尽收眼底。经过一段短暂的水程之后，鲫鱼们进入了水流平缓的湿地沼泽，不时掀起的水花告诉人们，它们正在进行一场爱情的追逐。2只雄鱼争着向雌鱼示好，面对如此热情的竞争者，招架不住的雌鱼只有逃之夭夭。时间在1分1秒的流逝，接近正午时分，转机出现了。牧羊人吆喝着制止了山羊的举动，这为母鸭出洞创造了机会。
阳光的暴晒引起了山坡上空气的蒸腾，长焦镜头里的影像出现了明显的晃动，这给我们的拍摄增加了困难。令人吃惊的一幕出现了，母鸭放弃了飞翔的本能，选择了自由落体的坠落方式。很明显是在给小鸭子们做示范，而小鸭子们也紧紧跟随着母亲的行动。小鸭子陆陆续续从15米高的悬崖上跌落下来，摄在洞穴下方的镜头捕捉到了它们路过的影像。第1道难关被赤麻鸭一家顺利地征服了。午后的阳光已经偏西，赤麻鸭仍然在半山腰逗留，似乎是察觉到了某种危险。它们躲进了一处石壁，直到下午2点多，母鸭子终于再次行动。小鸭子身高只有5厘米，即便是小石头，也是难以逾越的庞然大物。况且第2台阶的坡度极为陡峭，一不小心就会掉下去。这虽然不会让他们丧命，但是却会使他们脱离大部队。在这个寸步难行的地方，掉队的小鸭子根本无法回到鸭群。下山途中，一块块巨石阻挡了他们的路线。倘若要保证线路不会偏离，公鸭和母鸭要轮番登高，仔细勘察地形。看得出来，他们在寻找一个相对安全的降落地点。庆幸的是，它们出现在了我们的长焦距镜头所指的方向上。母鸭放弃了一处起跳点，它在侧面又发现了一条路，小鸭子跟着纷纷滚落。赤麻鸭一家继续在石缝中艰难行进。好不容易来到一块平地上，看来是有些累了。母鸭子决定休息一会儿。下山的第3阶段是一面30米高的直壁悬崖，挑战小生命的最后时刻即将到来。按捺不住的公鸭提前进入降落地点，它焦急地四处游走。一路下来，小鸭们已经疲惫不堪，它们需要尽快恢复体力，才能完成最后的一跳。要让小鸭子活下来，只有前往达里湖。母鸭不再犹豫，它第2次跳下了山崖。母亲的身影从眼前彻底消失。小鸭子再次陷入困惑之中，不过很快它们就明白，只有跳下去才能和母亲永不分离。一只胆大的小鸭子在侧面发现了一条缝隙，
与其说是跳下去，不如说是一只小鸭子滚下了山崖。公鸭和母鸭清点了一番，还好，一个都不少。下山的路段已经结束，进入了没有遮拦的开阔地带，剩下的旅程会更加危险。公鸭和母鸭不断地鸣叫着，提醒小鸭子们不要掉队。它们轮流交替，一个瞭望敌情，一个带队前行。紧紧跟随的小鸭子们就这样完成了他们生命中的第一课。离开了乱石密布的榛子山，即将穿过开阔的草原地带，他们要以最快的速度通过。围栏是鸭群下山后遭遇的第一道障碍。在这个需要争分夺秒的时刻，鸭群突然放慢了脚步，把身体埋入草丛之中。小鸭子就像训练有素的战士一样，一动不动地趴着。公鸭子不错眼珠地盯着前方。足足半个小时过去了，确认没有危险后，鸭群开始移动。为了防止小鸭子被铁丝挂上，它们要选择一个相对安全的通道。傍晚7点，夕阳西下，历经了13个小时的曲折，赤麻鸭一家终于接近了湖边。前方还剩下最后一道围栏。天空中飞掠而过的乌云预示着暴风雨的来临，他们必须抓紧时间。我们的跟踪拍摄始终没有间断。鸭群下山之后，越野车里的摄像机记录下了它们所有的行动。草原上的公路分割了野生动物的活动区域，飞驰而来的汽车和摩托会对鸭群造成灭顶之灾。仍旧是母亲带队快速通过，父亲警惕着周围的一切。凭着与生俱来的谨慎，赤麻鸭一家有惊无险地通过了这最后的险地。前方就是达里湖了，古老的大湖将敞开它的怀抱，迎接新生命的到来。如果达里湖依然是一座超级大湖，榛子山上的赤麻鸭就不用经历如此艰辛的旅程。在达里湖漫长的生命历史中，超级大湖的出现只是短暂的一瞬，在当时究竟发生了什么？进入6月，阿斯哈图石林呈现最为美丽的时刻，石林似乎从天外飞来，又像被某种神秘力量刻意的雕刻打磨过。
令人困惑的是，形成这种怪异形状的岩石，居然是坚硬的花岗岩。花岗岩是一种岩浆在地表以下冷凝所形成的火成岩。岩浆在冷凝的过程中，体积要发生收缩，所以在花岗岩体中产生了各种横向和纵向的裂隙。造山运动的力量使花岗岩被不断的抬升。当山脉经历了长久的侵蚀之后，花岗岩才会以岩浆冷凝时的姿态显露世间。横向节理发育的石林，形成了如同千层饼的形状。那些纵向节理发育的石林，则会沿着垂直方向发生断裂，坚硬的石头就会如同被刀劈过一般，留下两座相对而视的高大建筑。当地人形象地把它们称为“摩天大厦”。还有一个最挺拔的石柱，高度达到20多米，当地人命名为成吉思汗的拴马桩。为这些石头命名需要想象力，但是要讲清楚它们的来历，却要借助科学的力量。平顶山位于克什克腾南部的燕山山脉里，这里遍地都是拔地而起、直指蓝天的山峰。沿着山脊线飞翔，你会发现与阿斯哈图类似的景象，如同刀锋般锐利的山脊一直向远方延伸，只不过它们仍旧保留了陡峭峻拔、山高谷深的气势。仔细观察平顶山的山岭，会发现，山峰往往呈现出环形，三面是山，一面对外敞开，形成了一个巨大的圈椅。所有这一切的出现，只有一个解释，那就是冰川。在寒冷的冰期，山坡与洼地积雪成冰，在重力作用下，冰体像河流一样向山下运动，并且产生极大的破坏力。那些被冰川冻结的岩石被拖拽下来，最终在山坡上挖掘出一个巨大的坑穴，三面圈壁，地势最低的一面成为出口。崩解的岩块随着运动的冰川夺路而出，这便形成了圈椅状的冰斗。冰斗不断扩大，陡壁后退，相邻冰斗间的山脊变得如同刀锋般锐利，地质学家们把它们称为刃脊。几个冰斗包围在一起，就会形成如同金字塔般陡峭的山峰，这就是角峰。冰斗、刃脊和角峰上下错落，彼此相嵌。它表明克什克腾在历史上曾经经历过山地冰川的反复作用。现在我们可以掉过头来，
再看看阿斯哈图石林究竟是如何形成的。从空中则能够发现石林断断续续连成一线，沿着山顶逶迤延伸。显然，这是已经残破的刃脊和角锋。冰川在制造了它们之后，销声匿迹了。蒙古高原的狂风和暴雪继续蹂躏着这些石头，连续的刃脊断裂成一段段孤立的石墙，直指蓝天的角峰变成了顶天立地的石柱。科学家成功地破解了阿斯哈图石林的身世，他们因此也拥有了一个准确的名称——冰川石林。克什克腾的诸多冰川遗迹，为解开达里湖超级大湖的形成原因，提供了最有力的线索。在最近的200万年时间里，每隔大约10万年左右，地球就会进入一次相对寒冷的时期。距离今天最近的一次冰川活动，是在1万多年前结束的。那个时候，大兴安岭上的冰川也彻底融化了，冰川洪水倾泻而下。达里湖的湖盆被灌得满满当当，上涨的湖水漫过草原。根据测算，当时达里湖最大水深超过80米，面积达到3000平方公里以上。今天，远在30公里之外的希拉穆伦河，那时成了达里湖的外流通道。那是达里湖生命史上最辉煌的时刻。这座拥有浩瀚水域的北方大湖，通过江河与大海连为一体，生命在江河湖海之间自由往返。汹涌而来的冰川融水，造就了当年的超级达里湖。一旦消融完毕，水源补给就会恢复到正常水平。在干旱气候环境下，湖水不断退缩，盐碱含量逐渐增高。原先通过希拉穆伦河进入达里湖的淡水鱼类纷纷走向灭亡，只剩下华子鱼和鲫鱼家族顽强地生存着。它们在碱水中生活，在淡水中繁殖，不仅维持着族群的兴旺，而且形成了新的物种。7月中旬，在达里湖南岸的芦苇丛边上，我们再次遇到了赤麻鸭一家。小鸭子已经学会了自己在水里搜寻食物，父母仍旧对孩子们倾注着全部的慈爱。一有风吹草动，它们就结伴起飞。这种超低空飞行会最大程度地吸引天敌的注意力。危险由父母承担，安全留给了孩子们。在这片古老而又充满变化的土地上，新生的故事仍在不断上演。在当地政府和地质学家的共同努力下，这里的自然遗产得到了妥善的保护。2005年，克什克腾被联合国教科文组织批准为世界地质公园。这是一座没有围墙的公园，包容不同地质景观和自然生态系统的9大园区，分布于克什克腾全境。这些如同出自鬼斧神工的自然奇观，迎来了无数的朝圣者。在他们仍未停止的自然演化的过程中，从来没有过如此众多的旁观者。也只有到了今天，他们才被视为自然的珍宝。
如果我们把石林也看作是一种特殊的生命体，那这些不断崩塌的石头也宣告着石林进入了暮年。通过刻石刻腾，人们得以重新认识荒野的价值在于何处。这些看似荒凉的山岭，这片花开花落的草原，这些来来去去的鸟儿们，包含着这个世界上最本真、最原始的力量。通过这些经历了漫长时间旅行的石头，人们可以窥见地质演化的壮阔历程，也可以理解这片土地何以呈现如此的面貌。在这样一个广阔世界中，人类的生存不是唯一的事实。虽然这会让我们自觉渺小，但不会让我们感觉无助，因为每一种生命的生存努力，都将使我们获得勇气和力量。